先看视频，准备一瓶水，倒入瓶中，见证时刻的奇迹到了。这么厉害，就这么一点就能点水成冰了？我怎么这么不信呢？咱也来试一下，我准备了一杯水，咱试一下看它能不能成冰啊。这也不行啊，这里边该不会用了什么方法吧？刚才那个水是在水龙头里接出来的，咱们再用瓶子倒出来的水试一下。来，咱们给它试一下。真的可以，有点烫，给我烫着了。现在这里边都是烫的，看，成冰了，倒都倒不出来了，这也太神奇了吧！现在咱们就来揭秘一下，为啥手一碰这个它就结冰了？是因为这一瓶就是普通的水，而这个就是点水成冰的道具，它这里边不是水，是一种化学成分，这个叫什么？触发剂，就是把那个水倒进去之后，手上蘸一点这个触发剂，然后往里一放，它立马就成冰了。至于它这个化学成分是什么，咱真的不知道，因为这上边没有成分表。其实这个就是他们用来表演魔术的一个道具而已。这下大家知道他们点水成冰的视频是怎么拍的了吧？还有哪些视频是你觉得特别不可思议的？你可以艾特我，我帮大家一一测试。